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农村人细哥。今天这个新到了一款这个美国 LA 专业 KTV 功放音响，它这一款设备呢，功能非常强大，它内置带有了这个 BBS 无线话筒一对，然后它这个功放带了10种演唱模式可以调节，这个是金属的无线话筒，这个是10寸的专业音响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这里前面的设计跟这个后面的设计。现在来看一下前面的设计，看一下它这个是内置10种这个演唱模式已经设置好了。可以根据不同的效果播放不同的声音啊，它这个是调声音大小的，这个是功放那个话筒的声音大小，然后这个是调那个模式的。我们来放一首歌，感觉一下，听一听它的模式效果怎么样。好啦，朋友们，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10种音效模式都有演唱模式，它会根据这个演唱模式播放不同的声音效果。没有一句挽留，没有一句借口，只有影子在随着那时间游走。好，这个夜音模式。我们的昨天太短，等不到天长地久。我们的明天会议模式，换不来幸福相守。离别的天灰色的蓝，载着我的旧梦。挥别的手再多温柔，握不住心里的痛。我的明天是那一天。这个家庭 K 歌模式。忘了时间，忘了昨天，爱与恨不再有10种模式这里写了啊，这里是可以这个连接电脑调音，这个是插 U 盘啊，这个是输入选择蓝牙 U 盘都可以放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后面的设计。这个功放都非常重，这个后面的设计，这个电线太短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后面的设计。后面的设计就是这样，它2个卡龙头，这个是那个天线输出话筒的天线，这个是同轴输入光纤输入。这个是插有线，还可以插这个另外的外接话筒。这个是音频输入，这个是输出，这个是电源，非常专业。现在我们来试一下它的 U 盘，放到最大音量当中没有破音，非常有力，非常震撼。我们播放一下。音质非常好，非常震撼。看一下这个话筒的效果。喂，1、2、3，喂，1、2、3。按这个不同的这个模式演唱模式，它有不同的这个效果出来。喂，1、2、3，喂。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演唱的效果。舞蹈情深度暴走，还有一个梦，你我曾拥有，愿我们今世天长地久。静静地依偎，
相亲相爱不离分。多少岁月已流走，多少时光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美国 LA 专业音响套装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